嗨，各位喜欢唱歌的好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岳云老师，很高兴又在这个频道和大家见面。这个星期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曲是梅艳芳小姐演唱的《女人花》。这首歌脍炙人口，非常动人，作词是李安修，作曲是陈耀川。这是一首降一调4拍子的歌曲，速度是80拍，1分钟有80拍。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音咪在哪里？咪嗦嗦啦嗦，瑞嗦嗦嗦啦嗦，咪嗦嗦嗦啦嗦，瑞嗦嗦嗦啦嗦，哆瑞咪哆啦咪嗦2 3 4，哆瑞咪哆啦咪嗦2 3 4。我们看歌词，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。再一次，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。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咪瑞哆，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咪瑞哆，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2 3 4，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2 3 4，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咪瑞哆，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2 3 4。偏朝朝与暮暮啊，切切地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梦。你唱到这边呢，主歌就唱完了，后面呢，女人花啊，接着就副歌了哈。来，我们把主歌连起来唱啊，把它唱熟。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。朝朝与暮暮啊，切切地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梦。再次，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。2 3 4，朝朝与暮暮啊，切切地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梦。2 3 4，停停停。好，接下来呢就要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唱副歌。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嗦2 3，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嗦2 3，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2 3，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2 3。来，我们把它连起来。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嗦2 3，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2 3。我们唱歌词来，1 2 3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。再来一次，女人花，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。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啦2 3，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啦2 3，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
拉哆瑞瑞咪西拉嗦二三四，拉哆瑞瑞咪西拉嗦二三四。来，我们从这里只盼望来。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再来一次，来女人花，从这边来女人花，这第二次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来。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二三四，咪嗦嗦嗦啦嗦，瑞嗦嗦嗦啦嗦，哆瑞咪哆啦咪嗦二三四。来，这一段呢，这两行呢，歌词呢跟最前面这个主歌呢完全一样，哪里不一样？歌词不一样啊！我有花一朵，花香满枝头，谁来真心寻芳踪？再一次，我有花一朵，花香满枝头，谁来真心寻芳踪？如果我唱中，声音怪怪的，而且也不好发，整个都在鼻子里面，所以中，快到尾声了才中，才收尾音就好来，一样，我从这里，我有花一朵，我有花一朵，花香满枝头，谁来真心寻芳踪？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咪瑞哆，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咪瑞哆。花开不多时，看着只须折。花开不多时，看着只须折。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二三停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二三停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女人如花，花，这个音因为比较长，所以请你花后面那个尾音那个一定要带出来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停。好，到了这边呢，我们看到一个这个什么符号？反复记好的终点，表示我们又要再去找起点，又从起点唱，有没有？对，那这个地方呢有间奏5小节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二三停。1 2 3 4 2 2 3 4 3 2 3 4 4 2 3 4 5 2，一起来4。我有花一朵，长在我心中，真情真爱无人懂。遍地的野草已占满了山坡，孤芳自赏最心痛。2 3 4停停停。大家呢刚刚唱第二行的时候有发现吗？跟第一行的节奏旋律完全一样，哪里不一样？歌词不一样来，我们再来把第二行的歌词再唱一遍。我有花一朵，来1 2 3 4。我有花一朵，长在我心中，真情真爱无人懂。遍地的野草已占满了山坡，
不妨自伤最心痛。2、3、4，停停停！好，再来呢，又要唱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了哈。这个呢，跟第一行的那个旋律啊完全一样，只是歌词不一样哈。来，我们来练习看看，唱唱看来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的寂寞不见了。来，这个第2行呢的歌词唱到这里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这个寂之后呢，请跳26小节在哪里？哦，底下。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2马上接。女人花虽摇曳在红尘中，哆瑞咪咪咪瑞瑞哆。来，我们要换一页。哆瑞咪咪咪瑞瑞哆嗦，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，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。好，我们看歌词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再一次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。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啦2、3，咪嗦咪咪咪瑞瑞哆啦2、3。若是你闻过了花香浓，我们唱起来呢，用听的好像若是你闻过了花香浓。No， 是闻过了花香怎样？用闻的啊，哪是用问的，对不对啊？所以闻过了还是闻过了啊？不是问过了啊。来这里，咪嗦哆咪嗦哆哆哆啦啦嗦啦嗦咪。来唱歌词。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若是你闻过了花香浓，啦哆瑞瑞瑞咪西啦嗦2、3，啦哆瑞瑞瑞咪西啦嗦2、3。别问我花儿是为谁浓，别问我花儿是为谁浓。停停停停停，咪嗦嗦嗦啦嗦，瑞嗦嗦嗦啦嗦，哆瑞咪哆啦咪嗦2、3、4。这里呢跟最前面那里呢，旋律节奏完全一样。爱过知情重，醉过知酒浓，花开花谢终是空。再一次来，1、2、3、4。爱过知情重，醉过知酒浓，花开花谢总是空。2、3、4，啦哆哆哆瑞哆，啦嗦嗦啦咪瑞哆，啦哆哆对哆，啦嗦嗦啦咪瑞哆。歌词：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。再一次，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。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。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2、3，啦哆瑞嗦咪瑞咪瑞哆2、3。女人如花花似梦，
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好，这个第二遍呢，唱到这里呢，原本应该要唱完了，但是呢，它这里又还有一个连续的哈，来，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，哎，完全一样呢，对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，哎，只有这里哈，那个女人如花，花似梦，有没有啊？这个每一句哦，我们对一下歌谱，拉哆哆哆来哆，拉嗦嗦拉咪瑞咪哆，只有这个来又走啊，它是咪瑞哆啊，是来又走啊，变成3连音，除此之外。通通一样哦，来，我们唱缘分不停留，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2、3，再一次，女人如花，花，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拉哆瑞嗦。咪瑞咪瑞哆2停，还就结束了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女人如花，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唱到这里呢，2遍啊就唱完了。好，来，我们来从头啊把它唱一遍哈，来，我有花一朵，来，我把它放大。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，朝朝与暮暮切切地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梦。1、2、3、4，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2、3、4，我有花一朵，花香满枝头，谁来真心寻芳踪。2、3、4，花开不多时啊，看着只须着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2、3停。好，接着呢，间奏5小节之后呢，又从头，对不对？我有花一朵，长在我心中，真情真爱无人懂。遍地的野草已占满了山坡，孤芳自赏最心痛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若是你闻过了花香浓，别问我花儿是为谁红。停，1、2、3、4，爱过知情重，醉过知酒浓，花开花谢总是空。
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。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二三四，女人如花，花似梦。二三，好，唱到这里呢，这首歌啊，《女人花》就给大家介绍完了哈。这是梅艳芳小姐好听的经典歌曲。你喜欢我们岳云爱唱歌给您介绍的好听的歌曲吗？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按赞、订阅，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给您的好朋友，给您分享给您爱唱歌的好朋友。好，这首《女人花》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